10件设计鬼才发明的冰箱收纳神器，最后一件绝了。第10名，有没有人家里的冰箱侧门也是这样，东西总是放得乱七八糟的，直接用这个小隔板给它卡住，然后再把用的东西放在这个小格子里，就稳固多了。这个小隔板还能根据东西的大小来回移动，非常顺溜。而且拆开过的袋子也可以竖着放，不用担心会倒。第9名，不得不说，我婆婆有时候还真会买东西。这种带盖的收纳袋可以把家里大大小小的粮食都封起来，防潮又防虫，再也不用像以前一样堆得乱七八糟。而且用的时候想到多少到多少，用完了放起来也干净整齐。第8名，以后再也不用担心吃到过期的鸡蛋了。鸡蛋做梦都想不到自己这辈子还能住上3层小别墅，这样放冰箱里不仅节省空间，还可以标注日期，而且每拿完一层会自动上翻，方便还整洁。第7名，你一定想不到，葱姜蒜竟然可以冷冻保存。以前买葱花一次用不完，很浪费，而且做饭前洗洗切切真的很麻烦。这个保鲜盒它是双层可沥水的，切好的葱姜蒜放进去，在冰箱冷冻1个月都不会烂，而且随用随取，真的很方便。还有家里吃不完的半个水果蔬菜等等的都可以放进去，保鲜又不串味儿。第6名，我也是看了隔壁邻居才知道还有这样的饺子收纳盒，以前都是用这样的大盖帘，不卫生还占地方，这个就很方便。食品级 PP 材质，下面是磨砂防粘底，一层可以放30多个饺子，多层收纳，节省空间。卡扣的设计，密封性也很好，非常保鲜，还可以放冰箱冷藏。过年包饺子一定要多备2个。第5名，冰箱侧面这个地方可不能浪费，给它安排个置物架，安装简单牢固，各种瓶子、罐子、保鲜膜、懒人抹布、铲勺工具等都能收纳，也不担心掉落，真是太棒了。第4名，很多人都不知道这个神器可以让冰箱变大1倍，直接安装在冰箱的隔板下面，抽屉式设计，拿取东西很方便，鸡蛋、水果、蔬菜都能放。第3名，家里有冰箱的一定要买这个防尘罩，不仅好看，还防尘防灰，侧面还可以收纳一些小东西，大小冰箱都使用，关键现在买真便宜。第2名，我也是看了电视才知道有这种东西，可以磁吸在冰箱上的食品，家没用完的调料和零食用它封口很方便，用完吸附在冰箱上，下次再用也不怕找不到了。第1名，朋友都说我家的冰箱干净又整洁，我一直在用这种密封保鲜袋，既保鲜又不串味。上次分享过，大家都说很好用，这次又要来一波活动。它这个是双层密封，很厚实，不漏水，还可以反复使用。平时买来的蔬菜水果、生鲜肉类都可以放进去，可以冷藏也可以冷冻。出去玩的时候可以放孩子的小衣服，还可以记录存放日期。